大家好，我是连，我是魏魏。我们现在在西浦站，这是一个离成都市中心40分钟车程的火车站。我们要去青城山这个地方玩，本来预计是早上就把它玩完的，但是现在已经只能买到11点22的票了。哎，每次都预定很早的行程，然后都晚一点才会出发。不过青城山算是成都比较近的一个郊区，就是你从市区到西浦站只要40分钟，然后西浦站到青城山也只要30分钟，等于你大概1个多小时就可以到一个爬山的地方，然后享受大自然。对，我们竟然要去享受大自然，有点不敢相信。买完车票之后，我们就立刻跑来火车站附近的一家看起来还蛮厉害的面店吃早餐，不然等一下搭火车去，然后要爬上山，不吃饭会饿死的。这个面一碗才9块钱而已，超级便宜。然后这个面就是白面，比较细的那一种，很适合早餐吃，因为吃起来软软的，不用太花力气咬。然后调味还不错，汤头是比较偏麻的。吃完赶快去赶火车吧。我们要去哪里？青城山，出了火车站之后就可以转搭101路公车，一个人只要2块钱。我们下公车之后就是青城山的停车场，然后这里离景区的门口还有一点距离，所以买了这个观光车。这个观光车会载你到2.3公里外的园区入口，就从那边正式的开始爬山。然后另外有卖这个缆车，这个缆车是从半山腰到半山腰，可以帮你节省掉一段空间。前面有一个门，西蜀第一山。哎呦，听说青城山好像是那种道教的发祥之地。对，然后好像跟白素贞也有一点关系。白素贞好像在那边修炼的。对，我昨天其实有试图想背起那个诗，但今天忘记。我们分别都自己偷看，然后想假装自己很懂，是不是？结果说不出来。青城山有大量的负氧离子，听说呼吸了就会畅和爽快、头脑清醒，增强免疫力，多吸一点，很纯。有人这样说。我们现在走到了月城湖，这里好像是青城山还很下面的地方，然后绕过这个月城湖之后，就有一个缆车可以坐了。刚刚说我们为了保护膝盖要走上去再坐缆车下来，结果因为我们没有认真看地图，一走就走到了索道的入口，然后是没有办法再走其他地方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只能搭索道上山。电缆塔的话，有什么感觉？这个维护起来很麻烦，全是霜。有什么心情？地下长久了。或者是周围两边高一点山脉，从山脉上越过去。对，有没有很庆幸你只买了单程？自己这个山自用电。继走错路的闹剧之后，我们终于来到今天上这个青城山看到的第一座寺。这个是慈云阁，真的很神奇，要怎么样在这么高的地方盖这座庙？而且在海拔1200多公尺的峰顶，还有一个老君阁，就是干嘛把山盖这么高啦？不过这里的寺庙真的跟就是昨天看的文殊院就有很大的不同，就是道教这种比较五颜六色的感觉。但还是很清幽啦，蛮喜欢这里的气氛的。这里的香跟芬多精混合起来，成为一种很心安的味道。刚刚我随口跟薇薇说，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。他很认真问我说：“这里是青天吗青城山的天，很合理耶。”快乐吗？我是建议你不要问，每个山里都有一座许愿池。帮我上那个墨镜。第2座宫上清宫。上青天。再往上走是老君阁，就是青城山的山顶，但是时间关系我们就不上去了，还有体力关系。对，体力关系是关键。我会死掉。奶奶，你走路小心啊，奶奶。到了晴云阁，其实一路上都有非常多这种小凉亭，然后上面都还会有匾额，还有对联。
我觉得走走路，然后在这种地方休息，然后看看山海，然后看山岚，就是真的很放松。可以休息了，别着急，慢点走，慢点，别着急，一步一步的。刚刚有个人说：“妈，你可以搭我。”太感人了。酷吗？微微想要喝一口山泉水，来。嘴巴张开又很怕喝到，你知道吗？可怕。这里真的是上面悬崖的水掉下来，快喝啊！哈林。鬼斧神工。滴滴答答。从天师洞走出来，突然间看到全是盛开的花，然后还有一些寺庙。这里真的很让人忘却时间，就会很想待在这里一直看到天黑。雨还在下，但是我的心灵很平静，淋到雨也没关系。我觉得这边的亭子还有这边的山跟树都有一种很清幽的感觉。我感觉上山的这3个小时、4个小时之内，整个人都变成了正常的我，就是从那个都市里面有暴戾之气的味味，变成现在一片山河。不愧是道教的发祥之地哦，特别平静。对，上善若水，可能就接很多水，体验到这种。算了，我没有什么慧根，我不说了。我们到了。哦，4个小时，3个半小时啊，真的不容易。没想到一排就是3个半小时。我很久没有运动3个半小时，而且我们还是没有走到最顶的状态下。对，如果走到最顶的话，应该还要再加来回，应该要再2个小时。因为公车站太多人要去高铁站了，所以我们就搭这个小电动车要去高铁站，也蛮有感觉的哎，超复古的感觉。对，坐公车的话到高铁站1个人2块钱，然后坐这个小电动车的话2个人10块钱，其实还可以啦，就省去了等待时间。对。啊，我活过来了。我觉得爬山好开心，我完全没有想到我会这么开心，而且这么满足哎。就脚有点累，但其实精神上是很棒。对，身心灵的满足。在搭了一段时间的车之后，我都睡了一觉了。我们现在来到泸州酸菜豆花店。对，我们现在其实就在川大的商圈，这是我一个读川大的朋友强烈推荐我一定要来他们学校附近吃东西。然后他最推荐的就是这家火锅店，听说超级实惠，但是现在就要排队10几桌，所以我已经等不了了。等位的期间，我们先去旁边有一家也是很有名的蛋烘糕，想快买。蛋烘糕的成分其实有一点点像台湾的车轮饼，就是都是饼皮，然后里面包馅料。但是它不一样的是，它是放在一个很小的锅子上面，然后非常薄的一层饼皮，然后里面夹上不同的馅料。我觉得这个饼皮虽然吃起来有一点甜，但是它的口感超级好的，就是薄薄的，然后有一点蛋糕的感觉，然后外面这一圈是脆的。但是它的口味非常多种，像我点了这个奶油肉松。一个才3块钱，而且这家店很可爱，叫瓜牛蛋烘糕，就是因为它上面有2个角角，很像瓜牛，好可爱哦，超级好吃，绝对不是因为我今天饿很久才吃到才觉得很好吃，就是超级好吃。在吃了这么多家冰粉店之后，终于知道手工的跟不是手工的差在哪里了。手工的冰粉就是冰粉中间会有非常多的小气泡，吃起来其实在口感上也是有明显的差异的，块会更滑顺、更软一点。所以就有一点像是稍微凝固一点点的浆糊，就是你一放到嘴巴里面，稍微一吸就进去你的喉腔了，完全不需要咀嚼，非常的软，非常的舒服。这家的调味也非常的棒，红糖、芝麻、花生香气搭配的刚好很均匀，完全不会过甜。怎么会有一家店做什么甜点都这么好吃啊？真的，川大也太幸福了吧！而且这一碗6块。对。然后我这个花生酱加草莓酱超好吃，然后也只要3块钱。吃完小点心回来以后，刚刚好到我们的号，完美接上哦，完美，今天就是这么完美，硬币丢到娃娃的嘴巴里面，刚刚好赶上时间坐火车，刚刚好买了5个吃的刚刚好的包，一来又刚刚好的排到队。这边的锅底是按照人头点的，像我们今天就点的是极品锅底，就是每个人32元，锅底里面就其实含有很多不同的料了。
除了原本就有的豆腐之外，还会有肥牛片、火腿肠、莴笋片、香菇，然后酥肉条，就是每个东西都来一点。所以一般来说，如果食量比较小的，其实基本上点锅底就吃得饱了，你甚至都不用加点其他东西。调料部分每一桌都会送上辣椒，然后还有一些辛香料。这个辣椒其实是我们这几天吃下来算比较不辣的，但是它的香气非常的足，就是比较麻，然后也比较香。我觉得拿来配豆腐吃真的超级好吃。它这边的豆腐是那种老豆腐，就是有一点点焦香味，然后口感非常的绵密，然后非常吸汤。所以如果你沾在这个红油里面的话，那味道真的，我现在已经无辣不欢了，就是一定要吃辣。然后每一桌还会送上无限畅饮的豆浆。我原本在看点评的时候，以为豆浆应该是很浓的那一种，结果相反它是很稀的那一种。但你一喝就知道不是粉泡的，因为它豆的那个原味就是非常的香醇。虽然不是冰的，但是吃着火锅然后配着豆浆，我觉得蛮特别，然后也蛮好吃的。我来吃这个看起来很厉害的肉了，它这个牛肉是带粉腌过的。原本想说是很新鲜的牛肉，吃起来感觉还好，有一点点稍有一点点血的腥味。然后肉质非常的粉，就那种腌过的那种粉感，超不推这东西。在我血与泪的尝试之后，我建议大家不要点一些其他的东西。我觉得吃锅底或是吃蔬菜那种比较安全的东西就好了。像肉类啊、内脏类啊，我感觉它可能处理的不是特别好。像那个牛肉跟这个牛肚都是它特别推荐的，但是这个牛肚吃起来除了脆的口感之外，没什么特别的。现在还有一点点淡淡的腥味，没有蘸酱吃起来会觉得有一点不舒服，所以我觉得这个避开它，大家就是自己注意一下。那只要吃锅底就好了，反正锅底你也吃不完。像我们两个吃到撑到疯掉，134块钱而已，这么便宜实惠的店真的是很吓人。虽然说菜品的品质没有到非常的高，但是以 CP 值来说，我觉得吃锅底啊、吃素菜非常的划算。像我现在是饱到一个有点坐立难安，就躺着也不是，然后在那边蠕动也没有特别舒服。我现在找到一个比较舒服，就是稍微这样弓着，就肚子比较空间，这有点太饱了。果然就是学校附近的美食，就是以量大 CP 值高取胜。真的真的。那你还要再吃一碗冰粉吗？我想外带回去吃，因为这太销魂那个冰粉。我们现在在川大里面散步，川大连猫都过得特别滋润的感觉呢。哎呦，哎，这是复旦猫不理你，你只能在川大获得温暖。我要搬家了，这里连猫都爱我。你好可爱哦！你最可爱喽，记得你最可爱，你最可爱，小可爱，拜拜。我们现在在川大的校园里面发现一个感觉很像是宵夜市集的地方。川大真的好大，然后我们在乱走。哎，这个灯光一看就很好吃，有没有？红红的，你真的很认真在逛人家校园美食哎。天哪，这种感觉很像以前的复大的附近的那种黑料，正条哎。好啦，从川大回来啦，今天是暴走18000步的一天，要赶快回去把脚抬高休息一下了。明天不会再这样了，真的太累了。总结一下今天行程，我们花了半天时间去了郊区青城山，然后去爬山。爬完山以后，直接回到市区去川大，就是美食一级战区，然后狂吃了一顿。现在就是整个人很累，但是心里非常满足。痛并满足着。对，我觉得我可以睡到12点，明天啊。好了，那我们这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。如果喜欢我们想看更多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，然后按小铃铛，然后也可以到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去找我们聊天，然后看我们即时资讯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